半夜十点多，一群人在快速道路中间忙着把地上的柠檬重新装箱，连警察都来帮忙捡。现场满目疮痍，有的柠檬还摔烂或是被踩到，损失不小。这是发生在台南麻豆台八二四线，八日晚上，这辆满载柠檬的货车突然爆胎，失控翻车，80箱的柠檬全洒出来。一地的柠檬占据路肩跟外侧车道，快速道路上大家车速都不慢，加上又是晚上，警方怕会有二次车祸，除了全线封闭之外，也赶紧通知同仁来帮忙清理现场。货车翻得四脚朝天，整车柠檬洒了100多公尺，造成交通堵车严重。原警忙着指挥，而驾驶自行爬出，没有受伤。右货轮哦，这个爆胎哦，前车来翻覆哦，造成整个马路上都是柠檬。根据了解，驾驶没有酒驾，只是不知为何货车突然爆胎，导致这起事故发生。而高工局也针对散落物处理，每30分钟收取3000元，就是希望驾驶人能够更加谨慎，加强行车安全。记者戴冠章，台南报道。